当自然光通过棱镜时，会发生色散现象，将白光分解成7种不同颜色的可见光。这些颜色按照波长从短到长依次排列，形成美丽的光谱。光的颜色完全由其波长决定，这是光学中的基本原理。不同颜色对应着不同的波长范围，从波长较短到较长，依次是紫光、蓝光、绿光、黄光、橙光和红光。波长越短的光越偏向蓝紫色系，而波长越长的光则越偏向红色系。这种波长与颜色的对应关系是光学的基础知识。让我们看看实际应用。在透明树脂薄板的伤痕检测中，蓝色光下伤痕清晰可见，而红色光下就没那么明显。这是因为短波长的蓝色光粒子性更强，更适合捕捉产品表面微小的瑕疵，从而提高检测的精确度。光具有波粒二象性，波长越短的光粒子性越强，波长越长的光波动性越强。蓝光由于波长短，粒子性强，因此在精密检测中表现优异。而红光波长长，波动性强，在检测微小缺陷时效果相对较差。这就解释了为什么蓝光更适合用于透明材料的缺陷检测。总结一下，光的颜色完全由波长决定。波长越短的光粒子性越强，越适合精密检测；波长越长的光波动性越强，因此蓝光由于其短波长和强粒子性，成为透明材料缺陷检测的理想选择，在工业质量控制中发挥着重要作用。这就是光学原理在实际应用中的完美体现。